你好，我是 Rick。过去几天，世界运转的声音听起来有点不太对劲。中东这个火药库被点燃了，而且火势大到连华盛顿的盟友们都开始找后路。我们今天要谈的就是这场在短短一周内彻底改写中东格局的战争，以及它如何把全球经济和地缘政治的轴线一下子拉到了一个前所未有的危险边缘。我们得从那个震撼弹开始说起。2月28日，美国和以色列代号史诗怒火行动的联合空袭，目标直指德黑兰的核心。而到了3月1日，总统川普直接在社群媒体上丢出了一个重磅消息：最高领袖哈米尼他死了。这不是小打小闹，这是一次针对政权的斩首行动。美国和以色列的战略判断是，伊朗政权在经历了内部的经济压力、年初的镇压反弹之后，已经像个内伤严重的巨人，现在是给他致命一击的绝佳时机。现在回头看，他们似乎算准了伊朗的脆弱点，但他们显然没算准这个巨人倒下前会如何垂死挣扎。伊朗的反击迅速让这场局部冲突升级成了区域危机，他没再跟谁客气，直接开大了。无人机和飞弹铺天盖地打到了杜拜的地标帆船酒店，引发火灾。沙烏地阿拉伯最大的拉斯塔努拉炼油厂也遭到了袭击，虽然被拦截，但火苗已经点起来了。甚至连远在亚洲边缘的亚塞拜然也没放过。这就是伊朗的战略核心：扩大战场，拔水搅浑，逼迫美国收手。现在中东不再只是德黑兰和以色列之间的较量，波斯湾周边的所有国家都成了伊朗报复的潜在目标。让我们把镜头拉远一点，看看这场战火在经济上的连锁反应有多么真实。只要一提到波斯湾，大家第一个想到的就是能源。荷尔姆兹海峡这条全球1/5石油和天然气必经的咽喉要道，现在几乎被伊朗的威胁堵死了。伊朗革命卫队的指挥官都扬言了，任何通过的船只都会被烧毁，他们就是要切断全球的运油动脉。当航运公司因为保费飙涨而暂停航行，当卡达的液化天然气 LNG 生产线因为被袭击而停摆，市场的反应自然是恐慌。纽约汽油，各位，一下子就飙破了每桶$80的大关，这对那些高度依赖进口能源的亚洲经济体来说，简直是噩梦。我看到数据显示，日本的经济增长预测快被下修到停滞了。他们央行行长直接就说，3月份的升息计划先放一放吧。大家可以想象，油价的任何持续上涨，对我们这些靠着科技业和制造业吃饭的国家来说，那就是成本的实质增加，通膨的压力会马上灌回来。那么，在美国和以色列的持续打击下，伊朗内部现在是什么局面？最高领袖的权力真空就像一块巨大的磁铁，吸引着各方势力角力。现在外界分析来分析去，大概就是这么4种剧本，但哪一个会成真，真的没人敢打包票。第一种，最稳健但也最无聊的，就是巩固现状。专家会议火速选出一个高级神职人员接班，然后继续硬撑着，尽量不做出任何实质让步。这对现有体制来说最安全，但代价就是战争和镇压可能要继续打下去，而且可能是更长期的消耗战。毕竟美国国防部长都说了，这场仗可能要打上6到8周。第二种是戏剧性的逃亡，也就是大家期待的变天。如果军事压力太大，领导阶层吓破胆了，像某些独裁者一样仓皇出逃。听起来很美，但专家警告，权力真空一旦出现，国家可能瞬间崩解成一团乱麻，这对区域稳定性来说比一个强硬政权更可怕。第三种很有可能出现，就是革命卫队的军政府。宗教合法性可能下降，但军事控制力会空前的强大，你会得到一个更极端的、更军事化的政权。他们可能不太在乎意识形态，但会更无所顾忌地对抗外部压力。最后一种当然就是民众起义成功，这需要民众走上街头，面对一个垂死挣扎的政权残余势力。如果美军的持续打击能把伊朗的军事核心打烂，这或许有机会，但这条路充满了血腥和不可预测性。无论哪种结局，中东邻国们的反应都是一致的，赶快撇清关系，争取冷和平。以色列已经准备好后续方案，而那些海湾阿拉伯国家，像是沙特和阿联，他们最关心的不是谁来领导伊朗，而是怎么能让无人机不要再飞到他们的炼油厂上空。他们等不及要和下一个能维持航运安全的政权谈判了。说到这里，我们就必须要谈谈那些在远处观望的2大玩家，中国和俄罗斯。从北京的角度来看，这场战事简直是个噩梦。伊朗不只是战略盟友，更是中国能源供应链上的重要支点。伊朗提供了中国大约90%的石油出口，而且霍尔木兹海峡出事，中国将近1半的石油进口命脉就被掐住了。
现在北京正在紧急磋商，试图让船只标注中国身份，能在海峡里勉强通行。这场景听起来简直像是回到冷战时代的物资抢运。更深层的忧虑是，中国推动的区域和解进程，像是促成沙特和伊朗的和解，现在全被这场冲突打回原形。中国过去在中东奉行双轨制，既拉拢伊朗，又不完全得罪美国的盟友。现在看来，没有军事力量作为后盾的经济结盟，根本经不起这种强度的大国对抗。而更尴尬的是，川普这次大动作之后，他预计在3月底、4月初就要对中国进行他上任后的首次正式访问，也就是传说中的川习会。现在谁来接待他？北京的处境非常微妙。一方面，他们谴责这种公然杀害主权国家领导人、试图搞政权更迭的行为，认为这是对国际秩序的破坏。但另一方面，中国最关心的是控制对美关系的下行风险。习主席需要透过这次会面展现稳定大国关系的姿态。但美国打完委内瑞拉，紧接着打伊朗，这两个都是中国重要的石油来源国和战略伙伴，这让北京在谈判桌上筹码被削弱了，底气也显得不足。川普很可能会拿着委内瑞拉和伊朗的成功案例，在能源和经济议题上向中国施加更大的压力。各位，我们正处在一个权力结构加速转移的关键时刻。美国正以一种极为强硬的姿态宣示其军事投射能力未曾衰退，即使这让欧洲盟友感到疏远，让西班牙甚至扬言断交。这场冲突已经让那些试图以经济建设为中心、远离地缘对抗的国家不得不重新审视，在这个大国时代，没有军事保障的同盟关系到底有多脆弱。伊朗的未来走向将是决定未来10年中东乃至全球权力平衡的关键变数。我们将持续紧盯德黑兰的权力继承游戏，以及霍尔木兹海峡的每一艘油轮动向。今天关于伊朗危机的深度剖析就到这里，感谢您的收听，喜欢的话可以推荐给伙伴们。